去吃饭啊？在这待着犯恶心，出去透透气。不打不打，姐没状态。谁让再打一会儿呗？不打不打，车远，你怎么来了？ 月彤，你怎么了？我怀孕了呀，方经理不是很清楚吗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该说的邓豪都已经跟我说过了，公司的方案我已经都同意了，方经理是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什么方案？邓豪跟你说什么了？你还有必要这样吗？邓豪不就是你们部门的人吗？他刚刚通知我。 让我尽快完成交接离开公司。我什么都没跟邓豪说，我不知道这件事儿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你说的了。HR 行啊你，平时叫你打球出来你不出来，一打球就下个死手了，啊？上次打球还是在航天城，我知道，就是你上次参加婚礼那次啊，我记得你们六人组是不是一个男生也在？在江州啊。下次打球叫上他，我们一起，把那个黄英子、方小姐都叫上，回头。 我请他们去食堂吃个饭。天林，我以前觉得除了他们，我不可能再交到新的朋友了。直到我遇到了你，你咋突然这么肉麻呀？我就请客吃个食堂，不至于哈。我一直拿你当朋友，我觉得我们之间的友情比什么东西都重要。 你没有什么想要跟我说的吗？好，那我来说，我宁愿这个机会是我让给你的。庄远，其实我一直想找个机会跟你解释一下。你不用解释。 因为我已经不在了。不是庄远，天林，你知道最让我难过的是什么吗？是这所大学有2万多人，你是我唯一的朋友，但是现在，你让这个朋友也失去了。